好，兄弟们啊，斗鱼杯的邀请赛来到了一个四进二的对决啊，小孩对和老二，场三的比赛，刚才有一个爆冷啊，这个微微赢了，大表哥已经率先进入这个，已经率先赢了啊，这场比赛我们先看啊，谁赢谁进入决赛啊，谁赢的话这两个人也挺强的，有可能拿冠军啊，所以说这有可能是一个冠军的提前战。那边宝利达也好像是进了。哦呦，他老二有针对性啊，用拉尔夫来排头，这个不是他的风格啊。了解和老二看他打比赛的都知道，他是用泥妹来排头的哈，这个应该是有针对性。小孩的拉尔夫怎么说呢？小孩的拉尔夫昨天打得很一般啊。啊，不知道今晚有没有一些改变啊？打和老二。哎，下盘点中，开个一七比杀，火箭升空。一七必杀的话，它一般是那个浅蓝色的哈，两七必杀是那个红色的。再点，好的，再一七必杀带走。我去，一上来先声夺人，穿三的节奏啊！啊，加油吧，阿哥。十分钟打不完的兄弟，你太小看了，你太小看这个拳皇一五的节奏了。刚刚咱们把这个九七抢十的看完，他们才打完了五局啊。好了，确实有一定的针对性啊。拉尔夫排头，你哎没点下盘，我感觉下盘有点空，可以点一点。好，反腰，喂。哎，反摇拳可以对空，可以破波，可以抗对方压起身。哎，他这个是没有破绽的哈，小孩反摇拳之后点下盘，没有破绽的哈，然后不知道这一招哈，直接开 B 系连。哎喂，这个神招还行啊，这一波也敢升龙腿。好的，跳 B 起手，登姐撞一下升龙，喂，漂亮，点到直接确认 B 吸，我去顶点超杀直接带走，牛逼啊！风险还没死呢。哎，反开 B 吸，空血带不走啊，带着啊，哎，直接下 A， 牛逼，二哥率先拿一分啊，有点意思啊，有针对性啊，他拉尔夫排在前面，小孩有什么对策呢？小孩有什么对策？换角色或者换牌人？有点刺激了啊！这个是一个抢三的哈，没想到第一局打得这么快，你用了三分多钟，居然你用了"居然"两个字。和老二其实他还可以的，他一五还行的。现在大家其实差距也不是说非常大。哎嘿，这一次小孩果然是也有想法了哈。拉尔夫也排头了，小孩现在明星包袱挺大的哈，很多人也知道他前段时间很猛啊，各种第一，各种赢，就是昨天输了一下，可能心态不太好啊。昨晚的冠军是被那个小日本给拿走了啊，叫 M 的，然后亚军是韩迪，小孩是季军。第四名是大表哥。
反妖拳这一招啊，带火的不是很大的破绽。好，炸跳跃攻击起手，带上一期必杀，一期必杀之后再来一个烟花，不错啊！这一波换人手的效果了啊。 迷妹他应该是打这个伊丽莎白不好打啊，所以说他才会把迷妹放在后边。哇塞！反妖拳直接确认必杀，火箭升空。你个看呐！ 你看呐，这种招的话，近身没有判定打不到人的哈，用了一个气啊，不好。妮妮这个角色的话，不好反击，特别是被压制的时候，没有升龙技，没有太多的反击手段，直接踢死了。下一个版本就会出来了哈，消不消，官方说了算。 腰杆是和老二的啊，老二来到了最后一个角色啊，这把应该不好打。好，下盘点中，可以，必杀，完了，下盘空了，哎，小白失误了，漂亮啊，再逼点赞逼。 爆一个 B 血，我去，果粒橙，哇哟，舒服啊，过半的血啊，回血啊，不错，超过半管血。 Nice， 哎，再接漂亮，果然呐、啊，我去伤害呀、啊，哎呀，牛皮呀、啊！ 1:1，洛克，我不知道啊，我那些角色我有在玩啊，但是有哪些角色我都还没有记清楚啊，我只知道没有排输了。1:1啊，兄弟们，1:1，屏幕中上方有这个小影片，大家可以看看啊，在这个计时上面。 现在他们出了打心理战啊，还得猜对手怎么排人，还是拉尔夫排头，小孩估计也是拉尔夫继续排头，还是这么排，哎，这一下又换了，特瑞的样子，洛克是吗？ 啊，老二换牌人了哈，这个有意思啊！你选人，你不知道我选啥人，然后你也不知道我要怎么排是吧？开盲盒一样啊！这些暂时的哑铃，牛逼啊！1:1，有八神呢、啊。 你刚才看到这种招没啥用哦，兄弟，不要连发呀！
可以抓一手。我去！下回到解放前。 继续杀，昨天小孩的辣夫又没有打得这么好，尽管打得不错了。昨晚小孩辣夫拉闸，可能是今天白天苦练了一下啊，又反思了一下，反腰腿。 好，对空帅气，正高拳啊，再来一次。哎呦，这不远了，输了吗？不能远呢。好的，牛逼哈，又穿三。 2比1，牛批牛批，2比1。刚才开BC他应该是重拳，前倾拳反摇拳，然后反摇前摇 A 之后啊，再开一个二技必杀，可以的。但是他反了二失误了，2比1啊。 他每次都是结束战斗，然后再继续排人啊！你如果直接开始的话呢，就是原来的排人，我记得好像是这样子。2 比1了哈，那比分怎么没有了呢？ 来。逃がさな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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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逃がさ
这把还行啊，不出亏，还能不能反杀？游戏内存大，载入就慢，很正常啊。 谢谢七娃的重拳全力出击！哇，12点了啊！新的一天，美好的一天又来了。该死的猴哥哦！好不容易打了这么多血，又回去了啊！时间剩的太多了，格局放开一点，秦先生。 一点格局都没有啊！哦，太裸！跳皮太近了，跳皮点到，各种连啊，小角落，可以重拳升龙，轻拳升龙。 反摇拳，反摇腿。
感谢小雪花，谢谢。好了，二还能反着吗？差不多了吧。别人一个抢三的打了将近一个小时，他们一个抢三的二十分钟内要解决战斗。逆向。就中一点血，还中了一个下笔，又是一大套，没了。好的，结束了啊，风平浪静，然后进入决赛啊。